95后养金毛，1个月要花多少？拴家里的姨姨嚷嚷要吃嘎嘣脆的狗粮，当然要宠着了。80斤的姨姨这点就够。吃哪个呀？哦，这个呀。娟子给姨姨们选了个兔肉蟹肉罐头。当初因为10个口味的罐罐拴在家里的姨姨，请举手。兔兔那么可爱，当然要吃大块的啦。冻干鸡小胸搁里头，海狗超爱的海货，马鲛鱼冻干搁里头，姨姨们都爱吃的蛋黄果鸭鸭，关节片2颗，好让姨姨追对象。古早姨姨都知道的鱼油搁里头，给姨姨们来个饭后小甜点，梨和酸奶搁里头。南瓜泥加了羊奶粉。被米其林开除的狗力妈糊弄一下，没事，3枚粉一斗，就变成娟子吃不起的样子。1、2、3，吃吧。俗话说养狗先养胃，像斗柴的这款原本的狗粮就是为中国宠物肠胃研发，添加了新鲜鸡小胸和鸡肉乳酸菌冻干，还有200亿高活性益生菌，挑食狗狗也能哐哐拌饭。郭丽也是斗柴家的老用户了。洗完甜点盆转头又去洗狗粮盆了。姨姨们今天连渣都不上了，明天早点过来吃饭我。